面目带叫面目客栈，拢客栈会面话，行业面的都做拢客栈会面话，面话说客栈，面话说客栈，面话说客栈，早黑，早黑头，单交单交。毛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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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金白，海金白，金白。每日牙眼过年面带过年带卖店牙眼过年带牙眼过年带早黑，早嗨，头，当交，毛孩，海拼，买杯，卖店，牙眼，过年带，过年带。早黑就是愁绪短叹，愁绪。头当交，当交就是半路，当就是半的意思，半夜的半字都是这个当字，或者写当字。当苗语中也是这个意思，苗语中也是这个意思。当交毛孩毛就是毛就是毛软，毛软就是绵软，就是很累，身上软绵绵的。毛软就是很软，身上软没劲，就像毛软。毛孩身上就很累，就是没劲。海金就是跌倒，海金就跌倒。买杯不知，买杯。卖店牙眼，眼就是虫的意思，从过年带远的地方来，过年带，这个远字，过，我觉得呢，这个汉语读音错误，这个远应该读过，汉语读音错误。早孩，头当交，毛孩，海金买杯。卖店牙眼过年带，有些从远道而来。遥祝酒香一枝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。遥祝兄弟在何方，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有面莫待烟海当，罗浪前面带走忙。